最新一期的《爸爸去哪儿》依然是孩子们去找午餐，接到任务卡的时候，陈小春开始念任务卡。宝贝们，马上甩锅，这是你，不是我心疼 Jasper。1秒钟，摁哼，出发前，杜江千叮咛万嘱咐，一定要多拿点吃的回来呀。然而老父亲还是不放心，决定偷偷跟随看看孩子的表现。小泡芙怕不敢去，刘畊宏耐心做思想工作，结果还是败下阵来，亲自带着小泡芙去路上遇到 Jasper 还给父女俩强调规则，只能有小孩子去，爸爸不能去。然后刘畊宏把小泡芙交给 JASPE2才放心。 Jasper 和小泡芙路遇南瓜陷阱，正头疼搬不动。 Jasper 波浪眉一皱，我知道了。虽然路上还是没躲过花生诱惑，但是带着小泡芙很快就找到了树上的老爷爷。第一道菜就选了爸爸爱吃的，我爸爸说他喜欢吃辣辣的菜，然后才想到自己。第二道菜选了不辣的香肠。孩子们回到家的时候，爸爸们都在门口迎接。 Jasper 第一个到家，乖乖把菜放到跟自己差不多高的桌子上，然后还要去叫爸爸吃饭，真是操碎了心呀。春哥此时正在睡觉，还带着呼噜，对 Jasper 真的是绝对的放心呀。美梦中醒来的爸爸突然想起来要照顾下孩子，要不冷感冒了，回去要被英采儿骂掉，哈哈，心疼Wally。小春啊，真的是带着爸爸上节目，不仅要给爸爸找吃的，还要安抚爸比说来就来的小忧郁。Wally春哥又爱吃醋，又要自己挖坑，哈哈。Jasper 一听到妈咪，开心的波浪眉掀起海啸，看吧，爸爸吃醋了。Jasper 赶紧安慰老爸，我们现在已经在一起了，这情商，这反应速度，4岁年龄，24岁的情商呀。春哥还在吃醋中，好吧，再给你点安全感。爸比这么可爱的 Jasper， 好想每周都能看到啊。